饥渴。好，我再念一次，主耶稣是我们生命的粮，唯有主，唯有耶稣能满足我们心灵的需要和饥渴。好，那换句话说，就是我们的心灵是有需要的，心灵是有饥渴的，只是我们常常跟这一些群众一样，只注重在物质的需要，还有身体的饥饿跟饥渴，忘记了我们的心灵才是要真正被主来满足的。另外一个方面来讲，就是我们追寻的就是世上的物质，哪里有好吃的，哪里有好喝的，哪里有好玩的，这个是暂时的，不是说我们不能吃，不能享受美食，是终极的目标。我记得我有分享这个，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终极的关怀。什么是你的终极关怀呢？就是你可以为他废寝忘食，做了很多都不会觉得累的。有的人就是打电动玩具，他可以2个小时、3个小时成瘾在电玩世界。有的人是滑手机，有的人是追剧、看韩剧、看台剧、看各样的8点档，1小时、2小时、3小时、4小时，甚至1集接1集、10集，熬夜不睡觉都可以。但是代表说他觉得这个有兴趣，可以废寝忘食。但是耶稣提醒我们，不要为短暂的世俗或者是快乐而失落了永恒的食物。他说要为能够存到永恒的食物来劳力。那这个食物就是代表存到上帝我们预备在天上的一切的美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图是空拍图，是真实的比例就是卫星的地图，那再把各城市标示上去。所以我们从上一次行走在海面上就有讲到，提比利亚海就是格尼撒勒湖，也是加利利湖。这3个是不同的城市的人不同的称呼。在提比利亚，他就叫这里叫提比利亚，因为这个是提比利亚。在格尼撒勒，他就那里的人就比较习惯乎称它为格尼撒勒湖。在整个加利利一带的人都知道，这个也是加利利海，加利利湖，就是同名的这个湖。那你看湖水很深很湛蓝，代表它也是蛮深的。好，那这个距离，你看这个白色的距离大概是5到6公里。好，所以5到6公里走路也有很长一段，所以他们有的人时候会选择顺风的时候，就是在海上航行，就是从海上顺着风，就比较轻省，就可以到湖的对岸去。湖的对岸不特定是哪一个城市，对伯赛大来讲，湖的对岸可能就是提比利亚或者是格尼撒勒。就是我们今天讲耶稣跟门徒移动的这个距离。所以我们来看经文，他说来到格尼撒勒靠岸下船，众人认得是耶稣，就跑遍那一带地方的人听见他在何处。但是这个经文是马可福音这个经文是马可福音这是举例不是我们今天的经文。那我们的今天经文在下面这一段众人见耶稣和门徒都不在那里，就上了船往加百农去找耶稣，既在海那边找着了，就对他说：拉比是几时到这里来的？所以很有趣，好像这个船呢是 taxi boat， 就是像计程车一样不少的船，有好几条小船。那这些众人也是很有心来找耶稣，只是说每个人的动机不太一样，有的人是要求饼吃，有的要见神迹，有的人是想得医治。所以有时候是要强逼他做王。所以耶稣有时候会离开群众，不是不愿意服侍，而是知道他们有时候带着错误的动机。然后我们也可以知道说，我们
来到教会，或者是有时候在服事中，我们如果没有把焦点对在主身上，有时候可能也会失焦。有的人来到教会是为了要交朋友，年轻人想要找一个伴侣，想要交男女朋友。那有的人是做直销的，做什么保险的，希望来到教会可以有更多的人脉的拓展。那这些都不是不好，不是说来到教会就不能认识朋友，交男女朋友。但是你如果顾此失彼，或者是本末倒置，那你就会找不到耶稣。那耶稣甚至也会闪避这样的人，因为耶稣知道众人的心心里存的是什么他其实都知道。所以我们真的是四海读经的弟兄姐妹应该有这样子的观念的建立，就是上帝是鉴察人心的人有时候就是看外貌，从外表，从各方面，从我们可以判断的地方去论断人去给一个人评价但是上帝却不只是这样上帝可以从外貌判断人，但是他更能够知道万人的心里所存的所以他是鉴察人心的神所以大卫的祷告也常常说，求你鉴察我的心思，试验我的肺腑，看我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引导我走永生的路。所以这其实是一件很好的事，很美好的事，就是当你发现说原来我的终极关怀，原来我不是真正的来以主为满足的时候，那其实也是一个我们自我觉察、一个觉醒成长的时候。所以他们真的找耶稣是一个表面上的事实，但是真正寻求的人，耶稣才应许他们寻找的必寻见。这些人在海的那边找到了但是呢，其实并没有真的找到。我们都没有看过耶稣，但是反而我们可能真的找到。他们很认真的要遇到耶稣，但是错误的动机之下耶稣并没有把自己完全的交给他们。包括耶稣的讲论，耶稣也说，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你们是谁呢？有没有人可以回答？当耶稣说这一句话，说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这个你们是谁呢？门徒。你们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可以。回应神就可以。是你们是门徒啊？对啊，这样有一点互动才不会睡着。回应神救恩的。你们是门徒吧？对，是的，很好所以确实有一些的，我们虽然教会不强调这个阶级说还要有什么主教、红衣主教、枢机主教，然后大主教、中主教、小主教，还有小司仪、小什么不强调这个，因为万民皆祭司。但是你看耶稣他确实也有把群众分开来，最亲近的就是12门徒耶稣把5饼2鱼拨给12门徒，然后12门徒再传递去给其他的人。那你看我们在整个4本福音书里面也都是这样子耶稣拣选的12个门徒，常常与他们同在，所以他们是最与耶稣亲近的人。那再来才是其他的可能70个门徒、120个门徒，他们并没有常常跟在耶稣身边，可能没有放下一切所有的，他们还有自己的工作、自己的家庭，然后呢特别的时候，或是耶稣又来到迦百农，他们又才出现；耶稣又来到加利，他们才出现那当然还有一些群众是看热闹的，甚至有一些敌对的，就是犹太人，就是南部的这个法利赛人这些宗教领袖，他们所以耶稣面对的人有很多不见得都是真心来寻求的。所以耶稣说比喻，天国的比喻就是这样让真心去追寻的人寻找可以寻见，叩门会给他开门。可是对那一些只想要求必坏的食物他只是在追寻一些短暂的，他只是想要看看热闹
看看神迹，满足自己的好奇心的，耶稣就说没有神迹给你们看。好，那也用天国的比喻把这一些奥秘来隐藏。好，那真正愿意追寻的，就像尼哥底母，他会谦卑的夜里来找耶稣，虽然不是光明正大，但是他也是很认真的要寻求。好像撒玛利亚妇人，他会打破砂锅问到底，在哪里敬拜？那真的是你吗？弥赛亚？那他去做见证。好，所以约翰福音会让我们继续看到耶稣的神迹，就是sign记号，显出他真是天上的粮，真是神的儿子。所以有7个神迹，那也有7个我是，不一定每一个神迹就刚好代表一个我是，但是在这个5饼2鱼，是这样。在水面上行走的时候，他没有说我在水面上行走，所以我是创造天地万物的神，我是统管宇宙万有的神，我是创造主，他没有。但是在这个接在这个后面5饼2鱼的神迹呢，他有讲到我是生命的粮，真正的粮从天上降下的。这个就比较容易记忆来对照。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一个是必坏的食物，一个是永生的，一个是物质属世的，一个是属灵层面的，一个是短暂虚空，吃了还会饿的，那一个是永存并且心灵的饱足，会是更长远的。当然这个心灵的饱足也不是说你吃一次就够了，你参加一个培灵会，你参加一个祷告会，一个特会，甚至禁食我们没办法40昼夜，我们在韩国是7餐，就是3天2夜的完全的禁食。你就觉得那时候就是你在操练你的肉体跟肚子说，我的生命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神口里说，你的心灵会觉得很饱足。可是呢，也有可能你的心灵的饱足，等你回到这个日常生活，回到你的世界，回到你的工作，回到你的娱乐家庭里面，你的心灵又空虚了，因为你又离主比较遥远了。所以提醒我们，就像旧约的玛纳，你要天天来领取。上帝给我们的恩典跟这个灵粮是天天来领取。好，那我们就来看原则1。他说真正的满足是在主耶稣基督里的。好，我给大家时间写一下，喝一个水。真正的满足是在主耶稣里，你可以自己加上自己的注解，因为他写真正的满足是什么样的满足呢？真实的满足，心灵的满足。在四海的讲义，我记得应该也有提到，在我们的讲义第3页的应用。当然你们现在手边还没有讲义了。他讲说，他提醒我们说，你现在追寻的是什么呢？你现在努力在追求的是什么呢？你这件事情能让你满足快乐多久呢？是否能快乐1小时，快乐3天，还是就只有在那个当下吃了一顿好料，就是那个当下就结束了？吃饱你就开始想着要怎么减重，开始身体负担很大，开始眼皮很重打盹，甚至还有一些副作用。那他讲到说，上帝在造每一个人的时候都留了一个空白处，就是在你的生命有一个空白，只有耶稣能够填满。所以他讲的这个真正的满足是指这一块。那这个填满不是一次性的，而是你要持续性的亲近他，接受他，领受他，经历他。耶稣所赐的活水跟这个属天的玛纳，就要每一天的供应你，直到永生。我们就可以经历到这样子的一个祝福。耶稣不离弃我，不撇下我。我们有时候想要吃，
像我前几天礼拜三昨天想要吃那个四川凉面的一个面店，当然现在尽量不内用，我要去外带。我要一去，他说刚好今日公休，今日公休。有时候你特别想要吃一家店的时候，哇，他没有开，或是你带朋友要去上馆，哇，刚好他今日一定会一个礼拜都1-2天的公休，哇，就吃不到，就有时候就觉得很遗憾，特别想吃的时候他刚好没开，但是耶稣不会这样，你耶稣的供应，圣灵保惠师，我们信仰的神是不睡觉。不打盹，以色列的神永不失误，他不会 miss， 不会说拍谁我接不到电话或是怎么样，所以我们其实就是在主里有真正的喜乐，他是永不失误的神，我们可以信靠他。好，那这个讲义里面也有提到说，在彼得前书有讲到1章22节，就说芳草必枯干，花朵必凋谢，唯有主的话永长存。这个也是在讲我们的一切的食物，它可能都有保存期限，就算放了防腐剂，不管是罐头泡面能够放个1-2年就很了不起的，有什么东西食物可以放5年10年的，放50年的你还敢吃吗？都过期了。那我们的生命也都是如此，你为这一些不能使人饱足，也不能存到永远的事情效力，我们花的力气跟你为永恒的食物而劳力，好像有点不成正比。有时候真的是这样，我们为了要孩子的学费缴这个保险、车贷等等房贷，哇，确实是很多的压，所以呢。有可能我们的注意力就是在为这一些事情来劳碌，有的人已经财富自由了，哇，很棒，感谢主，但是大部分的我们都还是很辛苦的在这个。可是我们今天的这个经文要提醒我们，这一些过程当中，我们不要忘记，当为那存到永恒的事物来投注更多我们的生命跟精力。因为芳草必枯干，花朵必凋谢。我们这一些世上所积存的，不管是房子、跑车，或者是什么特斯拉，有一天它都会怎样？都会过去，你都不能带走。所以真正的满足是在基督里。我们要思考，仅此一生，你要把你的很快就逝去，你要把你的精力，把你的恩赐发挥，并且投注在上帝的国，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一些都要加给你们。这一些我们凭信心相信，今日的饮食，我们所需要的一切是上帝是知道的。那我们可以把更多的心力放在神的国度来服侍，来参与四海读经，来成为同工，像我们的正野，像我们的梦莹姐，像我们的洪章医师，像我们的夏迪老师、金老师，还有下一课第9课就是太平的蔡老师，他们都是无偿的、乐意的、无私的，也是一种自我成长、接受挑战的来服侍大家所以这个就是有智慧的人，愿意把生命投注在这个上帝国度，看似不起眼，看似微小，但是却是很有价值的事。那他们会有真正的喜乐，像耶稣说的：“我有食物吃，你们不知道；我所吃的食物就是遵行那差我来者的话，并且呢，明白他的功，做成他的功。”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小小的图就是在画以色列人捡拾玛纳那你不可以多捡，你多捡了也吃不完，我们的肚子就那么一丁点你吃太多了就是身体的负担所以呢，他用这个比喻讲上帝降下玛纳，玛纳的意思就是这是什么这是什么纳尼这是什么东西那按着个人的需要
上帝就供应足足40年之久。好，那在这里呢，耶稣就做了一个宣告，就是约翰福音里面有7个神迹，已经出现5个了，现在出现了第一个宣告，就是我是生命的粮，在6章35节，我是生命的粮，后面还会出现第8章到第15章，陆续会出现我是世界的光，我是羊的门，我是好牧人，我就是复活与生命，我是道路真理，然后最后我是真葡萄树。好，那我是就是耶和华神的名字。好，耶和华就是我是亚巴，我是我所是。好，所以耶稣用这个字来宣告，我是就是在讲我代表我也是神之子，上帝与神同等的耶和华，上帝是世界的光，我是世界的光。好，所以这个是很伟大的宣告，那也是以色列人有一点惊讶，犹太人听得很刺耳，这个宗教领袖最后用这样子来定罪他，说你亵渎神，你僭越了人的本分，自称与神同等，所以就是在这个宣告中，若不是这样，若耶稣不是真的是他讲这样的话，真的是大逆不道，但是他宣告出来的就是真的是。但是我们看到6章的30到33节，就会发现人的回应是不信的。他说：“那你行什么神迹给我们看呢？你行什么神？这个其实就是有一点，就是不尊敬耶稣，甚至就是说用人的角度来要求神。那希伯来书11章6节就是我们可以学习的。耶稣不是要我们看见神迹再来信，或者是说这些神迹的他只是来确认耶稣的身份，真正的信是相信耶稣所说的，他所示的，他的这个所说所言所行，他的本质，而不是只靠神迹的本身来确认，因为看见神迹其实就不叫信了，叫做我知道耶稣会变把戏，我知道耶稣会变5饼2鱼，我知道耶稣在海面上走，那叫做我知道，而不是我相信。希伯来书11章6节就说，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所以你要得神的喜悦，不是说我看到了我知道了，那就不是什么好得神的喜悦，而是我还没有看到我就愿意相信，而我听了别人的见证，我也相信这个见证是真，我愿意靠着圣灵的感动去寻求去印证，而不是一直要用我的双眼，用我的科学理性一定要去证明，把上帝当作一个对象，一个神学来研究，最后研究的结果说，对，我来confirm，我来确认，有一位神，那你就这个就不叫信，这个你已经把你自己放置在一个可能比上帝更高的位阶上，说我来判断，我来决定有没有神，而不是under在上帝之下，来顺服，来经历，所以这个有牧师说，这个想要看神迹的这个信不会带出神迹来，耶稣就一再的拒绝。他说，那你不只显个神迹，你还显一个天上的神迹来。那耶稣说，想得美，没有神迹给你们看，除了约拿的神迹不给你们看。所以耶稣不会任人摆布，他不会说，不会顺应人无理的要求。所以我们不能要求耶稣说这样子行政，所以你这样子的想要看神迹的方式不会带来神迹，反而呢，另外一种就是你先相信，你相信耶稣就是上帝的儿子，他在时候正确的时候，在信的人的前面
耶稣就会行神迹，你就会经历真正的信，才会带出这个神迹。你还没有看到的时候，像这个大臣的儿子，是不是？大臣的儿子在回去的路上，他没有说：“好，耶稣，我先不相信你，等我回去看到儿子，确定，他都好了，而且都没有再复发。过了1个月、2个月，我再来信你。”没有，他当下就信，并且就平平安安的回去了。只是他再去问他的仆人说：“是哪个时候好的？”他说是昨天的什么时候？他说：“哦，正是耶稣跟他说，你回去吧，你的孩子已经活了。”所以耶稣就是要挑战他，你要先看到才信呢，还是信了你就会看到？所以真正的信是信，你就会看见神迹，而不是你说我要先看见神迹再信，那就不叫做看见，那就我知道大臣的儿子活了，我知道，但是你就没有办法去经历。所以这是耶稣一再给我们看见2种人的反差。只是想要看神迹的，耶稣跟他说没有神迹，不是我不能行，只是说那地的人不信。他常常说因为这地方的人不信，耶稣就不做什么，或不能做什么，或是这个神迹的条件就没有发生。因为缺了人的信心，当有人的信心，这个条件就满足了。所以耶稣说：“你的信救了你，女儿啊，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的去吧。”好，所以我们看原则2，相信的是有福的，必拯救到底。耶稣选召没有后悔，他拯救你就拯救到底，但是你要持续的相信，不是一时的感动，一时的相信。所以我们今天会来上诗海读经班，也是持续的感动，持续的愿意，我们才会播这个时间。我们没有去看卡通，去看电视，看政论节目，追剧，我们愿意分别为圣，在这里学习真正的满足，学习追寻那不朽的食物。好，那我看一下这个讲义这一边，它有几个小重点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有7次，7次。当然我们今天只读到第几节，到40节，到50节、51节、58节都有提到他是从天上降下来的，这强调他的神性。7次耶稣自己说我是从天上降下的，跟那个玛纳不一样，玛纳是从地上长出来的，而且玛纳只是上帝透过摩西，也不是摩西变出来的。好，所以这个是在强调耶稣跟摩西本质上的差异。上帝透过摩西的宣布，然后呢，让地上长出这个露水像这个莞尔这个像马吉的这个玛纳，从地上长出。但是呢，耶稣却说他是从天上的降下的，他是神，从神而生的，不是像摩西一样祷告，然后上帝他本身就是天上的真的生命的粮。所以这个是在今天的这个讲义里面我们会去看，会再有一些不同的心得。那这次也是感谢洪章兄帮我们预备讲义。那有同学问说可不可以是拿很多份？不行。金老师有特别交代，一次就是1份。我们这次就是拿第8课。然后下个礼拜如果还是网络的话，我们就是一样再去办公室。礼拜天可以拿，随时你如果周间去教会跟安琪联络一下，我说我去办公室拿，因为安琪礼拜1跟3休息，周休2日，2、4、5、6日5天都在。那牧师也在，如果安琪不在，你要跟我确认一下，才不会白跑一趟。就是讲义的部分。好，最后还有2分钟，其实9点半还有一点点时间，我们来读一个经文，在彼得前书5章10节，好不好？来，我就把这个荧幕先退出。好，谁找到了来帮我们读一下好不好？
彼得前书5章哪一节？5章10节。彼得前书5章10节。但那是满有恩典的神，就是在基督里召你们进入他永远荣耀的那一位，在你们受了短暂的苦难之后，必定亲自成全你们，坚固你们，赐力量给你们，建立你们。彼得前书5章10节，因为我这个不是和合本，是新译本的哈，所以念起来可能好，比较有没有人没关系？有没有人是和合本的？再帮我们再念一次。5章10节，那是诸般恩典的神，真在基督里召你们，得享他永远的荣耀。等你们战胜苦难之后，必要亲自成全你们，坚固你们，赐力量给你们。很好，阿们哈。因为这段经文刚好是今天我跟王武聪牧师的这个 RPG 祷告的经节哈，也觉得跟我们的这个今天的经文很符合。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要为永生的食物来努力，所以这段经文就是讲上帝是什么样的神，是赐诸般恩典的神。上帝是什么样的神？是在基督里的丰富的荣耀里面召我们的神。所以上帝给我们的呼召是一个荣耀的呼召，不是一个普通的，不是一个廉价的，不是一个随便的呼召，是一个荣耀的呼召，为了要得享那个荣耀。在罗马书也有讲，我们这自战自亲的痛苦，比起将来要成就无比的荣耀，其实是怎样？我们就可以轻看我们现在的羞辱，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永存的盼望。那我们就一起低头来祷告，来感谢主。我们感谢你，你真的是赐诸般恩典的神。你在基督里呼召我们，拣选我们，也在笃行教会这里来把我们栽种在这里，是为了预备我们来承接使命，来彼此成全各尽其职，建造基督你荣耀的教会。所以我们相信你摆下这样子的感动负担也盼望你用你的圣灵的火点燃在我们当中，使我们对永恒的盼望，对建造神的国度有更大的使命，更大的意向从你而来，因为你是必要亲自成全这功的神，所以你必要亲自来兼顾我们，赐力量给我们。所以我们就恳求你，恳求恩主兼顾我们每一位手所做的工，也特别兼顾我们四海的同工，每个礼拜的摆上，主你纪念，你也赐福，也带领我们学员有乐意跟随的心，不像这些群众只是为了会朽坏的食物而劳力，为了看神迹，为了吃饼得饱，而是真的要求那存到永恒的食物来努力。主谢谢你赐福我们今晚有一个美好的睡眠，也能够领受从你天上而来的生命的粮，让我们力上加力，恩上加恩，快跑跟随你。谢谢主，我们这样同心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感谢主。好，我们可不可以镜头打开？好，没有化妆没关系 ，say goodbye。我们可以彼此祝福一下。谢院长老，感谢主。好，看到美兰姐不错感谢主，你旁边没有人不用戴口罩。